继续来看台北市政府的跨年舞台，昨日咧搭设的过程当中发生着死亡的事故，一个工人为15米悬的鹰架栽落去，亡生了。台北市长周万安讲，第一时间劳检处已经进行着相关的检视，嘛依法甲厂商来动发。目前评估的结果未来影响到跨年晚会。25号晚间，我后方的台北市政府跨年舞台是发生了公安意外，一名工人意外从鹰架坠落，是当场失去生命迹象。目前主舞台是全面停工。大型的舞台踩伫咧台北市政府头前，坐鹰架，架轨站度安全盲下，亚等面煞伫咧这架车传出死亡意外。施工工人做2点钟，头盔装备防护手法全装护，嘛是为上少15公尺悬的鹰架顶摔死。主要舞台即马全面停工，不过边仔工程阁继续面前伫咧赶工，因为照即摆规划，嘛是预计跨年晚会照举办，评估即摆状况未影响施工进度。目前了解不会影响。昨天第一时间，我们劳检处相关单位即刻进行相关的检视，那也已经依照相关的规定、相关缺失，依法重罚。采取最重的裁罚。那后续我们会要求厂商必须要符合所有安全防护以及符合相关的劳动法规才能继续后续的工程。是人为疏失，还是公安做得不够好？希望台北市政府就这个部分，身为一个委托的业主，应该拿出诚意。即马跨年主办机关台北市管团局嘛声明，施工的安全措施拢有做好势，现在写落来还阁等待调查结果。台北市劳检处伫咧事发当时，嘛已经派人来现场检查，初步了解无照部使用安全大寨发生写落来意外，有需要求改善，嘛加强舞台施工安全。调查若真正违反职安法，相关罚30万。本站要欢喜准备今日跨年。这件公安意外，互大家拢看甲心惊惊。Hello， 我是张新文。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